火牛，火牛，老师，夏至是太阳北行的极致，今天要小心年兽破坏，不然会出大问题。你赶紧通知大家。火牛在练铁头功吗？火牛，你怎么了？老师说今天是夏至。然后呢？然后我就也好晕了。虚惊一场。铲屎叫，夏至到。嘿，大家都在啊。青子，伙伴们，我带你们去千佛阁吃夏至面。好啊。走。老师说了什么？我好像忘了。哇！这千佛阁以前有一尊大雕像，据说大雕像下面有一个莲花座。莲花座的每一片花瓣又都有一尊小雕像，所以叫千佛阁。我知道的。我闺女就是聪明。今天是夏至，走去吃碗夏至面。好啊好啊。爸爸快点，这边。你好，我们要三碗夏至面。好。夏至吃面预防暑，折扇消夏又避伏。夏至当天日最长，一天更比一天短。哇！老大，是这儿吗？就这儿，千佛阁边夏至面，能量充足，特别香。不好搞啊，人太多了。你好，怪兽叔叔，你扮演玩偶辛苦了，吃碗夏至面吧。你不用筷子吗？老爸老妈，我去喊青仔哥来吃夏至面。青仔说等下来，也不知道他干什么去了。可以和我合个影吗？这怪兽玩偶还挺好玩的，我得发到网上去。谢谢叔叔，叔叔再见。这么多人被看穿就麻烦了，得赶走他们。宝贝宝贝，下点雨。难道是日食？怎么回事？今天并没有日食啊！青仔哥，天怎么突然变黑了？肯定是年兽捣乱，我们这就去抓他。问就是我金角大王搞的。年兽！悄悄过去看看情况。爱是大火箭，爱是一道光。兽，看招！这是什么？不太对劲啊！不是年兽的声音。
你怎么穿成这样？我在网上看见这个金角兽玩偶挺受欢迎，所以用来表演啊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我穿成啥也不能乱来啊。立夏，你冲动的毛病要改改了。好嘛好嘛，我以为是年兽。莽撞的哥哥又好心办坏事了。立秋妹妹，你找找真的年兽呗。知秋。有感应了，年兽应该就在平都城。在这个方向，大家跟上。快了，就在前方。是咋想到让天变黑这么高明的方法？因为我是老大。老大，不好了，精灵们来了！嘘，假装没看见。嘘，年兽他们就在前面，趁黑偷袭他们。我打头阵。不好。移形换影，早发现你们了，还想在黑暗中偷袭我，没门！年兽老大总是在除夕夜出现，早就习惯在黑暗中行动了。我其实钻入黑暗的地下也可以看得到东西，黑暗对我没有影响。哼，我也不怕黑。移形换影，我们还有手机。可恶！我可以依靠气流的感应，配合移形幻影搞定他们。年兽，别得意！是我。抱歉，抱歉。我在这儿，来抓我呀！快召唤夏至精灵来帮忙！斗转星移，日月乾坤！休想！可恶！我们先撤。想跑？停痛！老大！每年公历的6月21日至22日间，就到了一年24节气的第10个节气——夏至。哇！夏至后，饮食要以清泻暑热为目的，可以多吃山楂、番茄、苦瓜哟。夏至的时候，很多地方有吃夏至面的习俗，也有的地方吃麦粽和夏至饼。夏至后进入汛期，农作物生长旺盛，但杂草害虫也迅速滋长蔓延。农作物这时候很多已经出现花蕾，对水和肥料的需求比较高。今天的节气小知识，
你记住了吗？嘿嘿，哇哦！